再看下一个单元，原始点。原始点，我们体商就是指原始点，就是岸嘛，解决他处体商嘛，对吧？所以从体商的角度，原始点是最直接的。那原始点它有什么含义？现在我们说以原始点处理，那么原始点它就有分广义跟狭义。好，我们这一个单元就来介绍。原始点可分广义的原始点医学与狭义的原始点位置。就狭义而言，原始点位于身体一系列固定部位，各涵盖特定范围，共同作用于全身。在这些部位经按推找到较痛的点，此压痛点称为原始痛点。由于原始点大多紧邻其影响范围上方的骨旁处，以利于传导，且距离患处最近，有利于解症，所以原始点的压痛点既是病症的起源处，也是解症的大开关。正因为如此，按推原始痛点其涵盖范围若有病症，则不仅具有诊断分辨病症之体伤位置是在他处还是本处，还具有治疗改善他处体伤所致之病症，以达到治已病的医疗及诊断与治疗目的。其涵盖范围若无病症，则可防患于未然，使疾病消弭于无形，以达到治未病的保健目的。因此就广义而言，原始点是一门涵盖医疗与保健的医学。这个昨天都有讲过了，比如说它每一处每一个原始点它的涵盖范围比如肘部它管的是肘到手背部，那手背部原始点管的是手指头，对吧？所以往上找就可以找到我们的原始点，所以它距离患处怎么样？最近。你看你心脏有问题，最近的在哪里？对过来，后面这个直接就穿过来了，所以没有比这个更近的。所以原始点都是找最近的开关，唯一例外的就是什么呀？小腿肚，它距离最远，这是例外，唯一例外啊！要不然都是最近的。你头部，就在头这里额后这个点，或枕骨下缘。那因为它距离患处最近，所以又在上方传导的最快，那就有什么呀？它是病症的起源处，因为它受伤了，它就影响下面。但同样他受伤了，这个也是一个开关，你只要找对了按了，他也能解症。所以他就达到怎么样，既是病症的起源处，也是解症的大开关，所以他就变成具有怎么样治疗的作用。而且他因为是病症的起源处，他还具有什么诊断的作用，因为就知道哦，这个病它的源头在哪里？那我只要找源头，是一个诊断。那我只要在诊断这里稍微刺激，那又是治疗。所以它就达到了诊疗一体同步的地步。所以我昨天讲，原始点已经发展到诊疗一体，而是这种境界应该算是空前啊。因为古人没有，即便现有医学也没办法做到诊断跟治疗是一次做到位。那为什么能做到位？因为它既是病症的起源处，也是解症的大开关。那这样在实际应用上，这个原始点就不是一般的针刺穴位可比拟了。它既可以治已病，也可以治怎么样未病。那治已病它具有诊断与治疗那我们称为医疗治未病我们称为保健那什么叫医学？医学必须具有两个要素，就是医疗与保健。那我们两个都做到，所以从广义而言，我们原始点称为什么？医学。所以这一本书叫做《原始点医学》。
啊，是这样。好，那我们再把下一段念一下。身体是由热能及各种组织器官组合而成，且需源如空气、食物、水等才能产生作用。组织包括肌肉、肌腱、韧带、筋、血管、血液、神经、骨头等等。器官包括心、肝、脾、肺、肾、小肠、胆、胃、大肠、膀胱、子宫、乳房、眼、耳、鼻、脑等等。所有这些组织与器官相辅相成，在热能的推动及重源的辅助下，共同维持着这个生命体。当这种相互依存、协同运作的关系受到伤身治病之源的破坏，就会造成身体组织器官运作失调的体伤，即身体能量不能充分供应组织器官运作所需的热能不足而导致症状。虽然症状的产生与单一组织或单一器官的运作有关，但任何的单一组织或单一器官，即使被检查出有异常，也都不是导致症状的主因。举例来说，痛症与神经传导有关，而要维持神经的传导功能，不仅神经需有血液滋润，血管、肌肉等组织也要加入运作。但即便如此，如果心脏不跳，神经仍不能传导，以此类推，可知还要有各种器官的参与。此外，组织器官的运作还要有热能去推动才行。可见痛症的产生牵涉到整体的运作，这正是为什么体伤及热能不足才是导致症状的主因。好，要解释这一段，我先问你们一个问题，我们的眼睛一定看得到东西吗？不一定的举手，我看一下。好，那一定看得到东西的举手，我看一下。好，那不举手的是什么呀？没有眼睛，还是没有眼睛也可以看得到？好像敢举手的也不多，不一定的好像居多。那不一定，为什么有眼睛看不到？啊，哦，没有光线哈。好，那光线也充足，看得到吗？就看得到了哈。哎，这个问题讲得好哦，黑暗眼睛就看不到，一片漆黑了。哎，这个有道理。然后好，我现在把电灯打开了，那眼睛这样看得到了吗？这还不一定啊，那还要怎么样？啊？它还要有功能啊，什么样功能？他越讲你看越深入了，这个是好啊，好问题啊。对，他还会想到他还要有功能啊。是啊，眼睛好，那眼睛有看的功能了，我也有了，那这样看得到了吧？还不一定。好，这是指什么？那个眼睛到底看得到看不到？没有眼睛肯定是看不到，有了眼睛也未必看得到，要不然死人也有眼睛，对不对？啊，为什么死人就看不到？因为他没有功能在运作了，对不对？所以眼睛要看得到，一定要有各种因素。你们其实已经回答到问题了，而且我发现你们还蛮深入，还会想到各种眼。你看，我们说生命要活下来，它要组织器官的运作，对不对？它才能活下来。但没有空气你活得下来吗？也活不下来啊。没有食物你也活不下来啊。那可见一个人要活下来必须还要有外眼呢。那同样眼睛要看得到还要有外眼呢，还有内因呢，是吧？那我刚刚讲的眼睛要看得见，它要不要有视神经？要啊，没有视神经传导你怎么看得到？
那有了视神经跟眼睛，难道就能看得到吗？也未必哦。如果没有血液滋润，血不流了，你看得到吗？也看不到嘛。那所以还要有血液啊，有了血液要滋润它，要不要有血管肌肉？当然要啊，要不然它怎么传输？要不然血液四喷，你眼睛也看不到啊。好，所以有了这些，还要不要有骨头？当然要啊，要不然你变成一个肉团啊，这个也不行啊。好，那有了骨头之后，它传导的什么架构都有了，是不是眼睛一定看得到？还不一定哎，如果心脏它不跳了，那个了，那你骨头组织什么都有了，还是不能作用啊。所以要不要有心脏？要啊。啊，以此类推，既然心脏要跳它才能运转，那肺要不要有功能？要啊。肾脏要不要？要啊，通通要啊。肝要不要？肝如果没有了也不行啊，对不对？所以所有组织器官它是同时运作的哦。所以你不要看一个眼睛看得到的，原来它已经动用到什么我们身体的无量无边的组织器官了，是吧？几乎所有可以动到全身的它都动到了。哦，那你就知道原来疾病也是这样，当你一个体伤，它是各种因素组织器官运作失调下，而不是单一的。当然单一的很重要，但最后的形成一定是各种，所以我们才称为体伤。好，那为什么按推原始痛点可以有立刻解决疾病？比如你手腕痛，我按手肘，为什么按了这个手腕会立刻改善？它要不要有神经参与？要啊。如果没有神经，你怎么它怎么传导让你感觉好了？要。要不要有血液？当然要。要不要有血管肌肉？要。要不要骨头？要不要心脏？所以通通要。那所以我们这一按啊，其实全身都动起来了。也是因为这样，所以我们为什么按完要怎么样补充热源？有没有？哦，这样它才能够完全身体恢复得更快，修复得更快，而达到根治疾病，是这样来。那原始点就是用这样，所以它是全部动起来，反而跟我们西医，我说这个才是重因解症，激起我们身体的怎么样体力，然后达到自愈力、修复力的提升，来修复体伤，解决所有疾病症状，这样才是对的。那西医就反而不是激发你那个体力，它是什么？找出你的异常，哪里找的衰老了，它就把你割掉了。那割掉了跟这个体伤所有的运作是不相干的，所以他处体伤他就解决不了，道理也是在这里。所以绝对不能说这个疾病是由某一脏、某一个异常引起的，这个是有偏颇的。那我们说一个功能的形成，它是各种组织器官都参与才会出现的，所以疾病也是因为各种组织器官失调的一个状态，称为体伤。那解决它也是从这里下手，把开关找出来之后，刺激它让全身动起来，而达到修复的能力。所以跟我们第一段一样，既是它是病症的起源处，但它同样也是解症的怎么样大开关。这样你们能理解了吧？所以为什么按推原始痛点那么有效？因为它距离患处最近。我们再来看下一段好了。因此解决所有疾病症状必须顾及全身的运作，同时改善体伤且热能不足，不能只从单一组织或单一器官的异常下手。再者，按推原始痛点之所以能够快速解除他处体伤所致之病症，也是因为刺激此压痛点可以激发体内热能作用及组织器官运作，使其所影响的范围增强自愈力、修复力，从而达到快速解症的效果。此与中医阿是穴疗效之所以显著的原理是相通的，
并与针刺穴位产生针感，获得疗效，异香仿佛。好，我们这一段再解释一下。原始点刺激了之后，它整个影响的范围全部都动起来，它只是影响的范围。那比如说我按手肘，它影响这一段，那如果我按头部，会不会达到这里？哇，那这个是差远了。耳后这一按，它还要经过脊椎，然后脊椎再传到肩部原始点，再传到肘部，哇，要经过好几个开关，所以变成怎么样？远水救不了近火，有没有？所以我们都是在最近处找，然后最近处还有一个，我们一定要找到痛点，刺激按了之后，那个痛怎么来的？原始痛点的痛是怎么来的？痛要不要神经传导？一定要。要不要血液、神经、骨头、肌肉、心脏、五脏六腑都要不要？通通要。然后最后要不要有热人去推动它？当然要，没有热人也没有办法。好，那所以按推原始痛点是全身的组织器官怎么样？还有包括热人全部动起来，然后让它刺激的范围、影响的范围加强治愈力、修复力，而达到我们要的功效。那中医呢？中医我们来看，它阿是穴就是这样的原理。那阿是穴就是孙思邈有一个患者腿痛，也是治不好，针灸治了半个月不好，所以他就开始突发奇想，他想我从患处上面一直按，看有没有开关，然后按到患者突然间啊一声，他就从那个位置扎针进去，结果腿就好了。所以我们就把这个位置称为阿是穴，反正按了会啊一声的就是。那我们原始痛点也是阿是穴，按了只是他有时候不叫腿会翘起来而已，或是脸部表现得很痛苦的样子这样。好，那这个阿是穴为什么那么有效？原理也是一样，因为它有痛，那痛会不会把所有的组织器官包括热能带动起来？会不会？会，就是这个原理。然后带动起来之后，身体就会进行怎么样修复，而达到我们解症的功能。哇，这个妙就妙在这里。好，那么中医针刺穴位为什么有效？他没有找到阿是穴啊，因为他摸的穴位不需要痛哦，你按了有时候都不痛的，但是他扎针有时候也会有效。为什么？因为他就是用针，因为你按有时候按小力也没有痛点，然后加上没有什么感觉，就效果都没有了，所以他必须要用针。那针怎么样？针进去有没有感觉？针扎到你皮肤有没有感觉？有，会有什么感觉？痛嘛。那痛就达到怎么样刺激的作用，那一刺激神经血液各种组织器官要不要加入？要不要？要嘛。啊，一动起来，所以就达到怎么样提升治愈力、修复力，而达到修复体伤、解决病症的功效了。原来也是这样，所以针灸为什么有效？其实就是这个原理。所以中医为什么比较重视整体的？就像原始点也重视整体，那西医比较微观的，比较专单一的，那单一反而找不到答案。你必须要有一个整体观，然后再去找源头的开关。好，那这个原理我们也讲清楚，我们再看下一段。但因为刺激压痛点的解症效力会随距离而递减，直至消失。且压痛点也不一定只在一处或只有一点，它有可能是在多处或有多点。所以治疗他处体伤所致之病症，不仅要选择压痛点，还要选择距离患处最近的各个压痛点。好，这个要解释一下。比如你膝盖痛，你学了原始点，你会按哪里？屁股，对不对？好，那万一你按到头部原始点，膝盖痛你按头部原始点有没有效？啊，
你们可以试验看看，应该是没效了。为什么？太远了啦，因为头部只管理这里呀、那连传到腰背部都不大可能，何况传到腿膝盖，那更不可能了。所以也就是原始点，它为什么要分成七处？那你只要有病症，你就找最近的开关，那才能解症。因为每一个开关它影响的范围是固定的，那只要跳过另外一个开关，它那个力道就会怎么样？更薄弱了，了解吗？所以举例来讲，你手腕痛，我按这里，这里绝对是大开关，绝对可以立刻。那我如果按肩部有没有效？还是有效啊，因为肩部原始点管这一段嘛，那刚好这里有我们的开关，所以这里也顺带帮它缓解了。啊，缓解了之后手腕就改善了，是这样来。那这么说来，如果你手腕痛，这里一定有阿是穴，对不对？有痛点。那这里有没有痛点？肩部有没有？临床上我常常试验，竟然也有。所以我最后就确定了，原来阿是穴不止在一处，它可能在多处，了解吗？所以孙思邈找的也不是说唯一的一处或唯一一个痛点，阿是穴也可能好多痛点。为什么？我们从原始点也理解，比如说手肘，它的痛点有可能一点，也可能两点，也可能怎么样，整条线都是，有没有可能？你们实际在做一定都知道，有可能整条都在痛，那不是一个点哦，不是像它针只有一个点哦，不是这样，它是整条的。那整条的你都要针呢，这样才有效啊，你不能只有扎一点。好，那原始点就把每一个点都找出来，每一个点都刺激，是这样来的。好，所以最后的很明显的，我们原始点找的一定要找怎么样？既然有多处，我们要找远处还是近处？近处。然后近处里面还有各个点，我们要找一个点还是所有的点都找出来按推？所有的点，那这个范围又不大，所以所有点很快就被我们揉完了，是这样来的。哦，是这样。所以孙思邈只谈到阿是穴，他没有告诉我们阿是穴很可能有多处，也可能有多点，这个没有，他只是讲这样，所以后人就很难应用。那原始点现在这些问题都解决了，所以现在变得很方便，你只要想到哪里痛，你根本因为它已经病症起源处跟开关都在同一处啊，那你根本已经没有什么好考虑，只要这里痛你一定按手肘，对不对？那中医就不是哦，中医它的理论很庞杂哦，你手腕痛它可能扎哪里哪里都不一样哦，你去三家可能扎的针位置也不一样，针的每一根针，哦，还有用几根针，每个医师的习惯也不同哦，有少针有多针的哦。你看有些头痛，有人扎一两根，有人把病人扎得像刺猬一样，应该你们也看过嘛。所以它没有一定的，就看每个人对针法的理解而已啊。那这个哦，也是中医的一个阻碍，随性发挥哦。自然疗效就有高低之分，那病人也无从选择，所以病人常常找中医有一个困扰，一定要找有经验的，有没有？啊，如果看这个中医师没有长胡须就算了，啊，那如果越老的好像越有经验，啊，那可能才会去找他。我以前就是太年轻了，患者还不多，啊，还长不出胡须来。原始点呢，它的好处是完全可以复制，你不要去找年轻的或老的，都不用选择，只要去原始点，你膝盖痛，去十家，只要都纯正的推广处哦，你不要去找那个乱七八糟的，我就不敢讲，只要是原始点公告的点，你去，膝盖一定揉哪里，臀部没有一家例外的，如果那个例外的就不是原始点。所以它
他完全可以复制啊。西医常常批判中医的没有标准啊，医学是严谨，一定要标准。所以到原始点来，中医的所有问题，原始点已经帮中医怎么样，全部解决了。他可以完全复制的，因为他知道要找怎么样最近的开关，然后把所有痛点按啊，每个人都是照这样做啊，按完温敷喝姜汤也都一致了。好，那我们再来看下一段。简言之，原始痛点既是病症的起源处，也是解症的大开关。正因为如此，不论已病或未病，通过其相对应的原始点找出各个压痛点按推，其过程不仅可以快速诊断出病症的体伤位置，还可以达到治病与防病的医疗与保健的目的。虽然原始点亦可因此称得上是一门医学，但若要彻底解决疾病，拥有健康，仍需配合外内热源、适当运动、充分休息及良好心态等保健方法，才能使原始点医学发挥到极致。好，这是原始点，这样对原始点认识了吧？原始点指的是位置吗？是，狭义。那原始点可不可以称为医学？也可以啊，那应该你们都懂。